嗨，歡迎來到少主離的魔玩頻道。上期我們玩了20多年前的那一套 MPB 的勇者凱撒，那現在這麼多年過去了，如今的 TT 社自家做凱撒做成了什麼樣子呢？來看一下吧。盒子裡邊打開其實東西並不多啊，但是這個版本的小車要大出很多呀。車胸的長度已經來到了10公分，而且看起來胖乎乎的。密合的缝隙線对的都是挺準的，哎，代工没有問題啊。这個模具的精度相當的高，塑料輪胎，4個輪子滾動推車也是非常絲滑的。但是這個王者裝載車看着就有點水了。首先，其實凱撒嘛，就是胳膊這裡支出來2個輪子啊，但是這一回的版本有點支得太靠外了，炸出來好多。前方這裡的車窗刻畫的細節倒是也都不錯，新版本嘛，白色表面還沒有泛黃的現象，塗裝的細節做的也可以。可是這2塊，我覺得應該藍色再延長出來到這個位置啊，只到了翅膀尖兒，畢竟是新的結構，完全的不同。輪子也做成了這種大寬輪，並不能翻折進去隱藏，尤其手臂外側的這一塊，它把螺絲孔变形的時候完全暴露在了正面啊。武器呢又是很官方式的，大件直接插在旁邊，這個太水了。当然你也可以扣在車頂，但因為只有1把剑，所以只能側方向的擺放。另外這一回的凱撒並不會像老玩具或者說還原動畫片裡邊設定的概念啊，用小車去拖着這個大的拖車，它這一回反而增加了一個飛機的模式。我們先把2條胳膊雙關節往中間合併，縮窄它。其實你要說真把這個拖車變成這樣子，倒是也順眼啊，反而支出來不好看了。而這個樣子還行。但飛機的模式，我們要把這2塊的翅膀下方有插扣，這地方打開，然後左右翻折個180度，哎，把翅膀給它翻過去，下方這裡掀開這一片蓋子，順着腰部擰個180度，再鎖下來。側面這裡原先隱藏武器的小紅蓋給它摘掉，拖出，把這個炮旋轉180度擰到前面來，順着後方這裡白色的零件給它雙凹槽插進去，算是有了一個收納的位置。小車順着這裡的2個卡槽給它扣上，遮住了空洞，再把劍順2個卡槽插上。怎麼說呢？這個玩意兒很抽象的一個飛機形態。不過最終解釋權歸 TT 社所有，動畫片是人自己拍的嘛，倒是為了符合新玩具的設定概念啊。後續如果 TT 自己再出一個新版的凱撒動畫片，或者說什麼2026、2027重制版，也說得過去啊。反正這一套凱撒就是很吃設定，完全推翻了原先的動畫片或者設定集的概念，相當於用凱撒的題材重新設計了一套新的玩法。此外還有一個所謂的基地模式啊，我們先把武器拆下来，小車拆下來，翅膀回歸，把這2個胳膊順着這兒斜後方支了過去，也沒啥卡的地方和沒有定位點啊，放這兒就行。打開這一塊的蓋子，腰部再擰回來，鎖下去，2個炮就跟這樣立起來。側裙甲根部這裡有插扣，把這兒撥開，然後2條腿分開，同樣可以把車扣在這個位置。怎麼說呢？相比起那個飛機形態，感覺這個基地模式更抽象。一直說 TT 社設計玩具啊，但凡有3個跑道就敢叫基地。這回的凱撒甚至3個跑道都沒有，就這麼愣大字的擺開就愣叫基地。車型的变形首先也是把2個小車門打開，側面這裡會有一個掛鈎的位置啊，把這裡打鬆掉，然後這一塊尾部翻折起來，這個小方塊的位置，順着這裡打開這兒的掛鈎，腿部整個180度翻轉下來，關節還是挺緊的，然後把這一塊折疊收納進去。2個腳尖放下來，避免不了的小腿后方的空洞啊。左右拆開腿部，車尾的半截依舊是掀開後蓋，記得掀開後蓋，這兒有2個扣子。說明書是讓你直接掰胳膊，你如果直接掰胳膊的話，就把這2個扣子掰豁了。掀開後蓋，
翻过去，再打開胳膊，擰正。然後呢，說明書讓你跟這樣直接翻起來胳膊，別看它的啊，你要是直接翻起胳膊呢，這個地方就拽掉了，因為這個邊緣在這兒卡着。正確的做法呢是先往下轉90度。讓過來，再把這個雙關節掰下去。這個地方關節還是挺緊的。以上的套路和老玩具大體都差不多，改進的地方在哪兒呢？獅子的嘴部，下巴先打開，然後整個的上半個啊，一個 Z 字折疊往出凸，哎，壓下來，隆起了整個的獅子頭部。也是做了一個很好的隱藏收納，人的頭搞出來。自然新版的小人，不論是從美型還是可動上面來說，都是要更上一層樓的。而且我非常喜歡這個獅子臉部的 Z 字折疊突出的設計感，小人的腦袋、塗裝、造型刻畫的細節也都是非常帥氣的。很不錯，但是你要合體還要先把它回歸到車型。這一次的凱撒，它不是人形套娃裝進去的，它等於是像聲波一樣團個磁帶進去。兩個車門打開，順着這一塊繼續拖出，但是現在不折腿部了，我們要折胯。整個的胯部雙關節往後搓，然後在大腿上邊又有一個軸，這個位置一定要折到底。哎。盡量的讓這一塊貼合平行，胯部再往後折一點，這個軸會非常的緊啊。大概齊的折到什麼位置呢？其實這裡邊也沒有定位點，來回的搓一搓，前裙甲折過來，後邊這裡的蓋子翻上去。我們最終的處理目的是把這一塊折過來，後邊有一個凹槽。用這兩塊翻折下來的鈎子跟這個凹槽進行結合，能掛滿這個地方就差不多了。然後再把車門折疊放回來，就團成這麼一個方塊就可以了。主體拖車的變形也不一樣了，先把這兩塊紅色再給炮這兒扣回去。腿部剛才我們在基地形態下已經分開了，先挪開這一塊，打開後方白色的區域。紅色的蓋子翻進來，脫開這個位置的卡扣，再把這兒蓋上。腳後跟翻出來，腳尖直接掰過去，這輪子也就放在這兒，並沒有什麼收納的位置。膝蓋夾整個摳開，裡邊這裡有鎖扣，然後一個合體戰爭式的 V 字雙關節抽出來，再鎖上。繼續往上，兩個裙甲剛才我們已經掰開了，根部是雙段關節，我們稍微的往起翹一點點，順着後面把這個大書包整個掀開，先立起來一個90度，再把前方的這一塊整個的拆開，身體的前半個向前折疊，後邊這裡有一個雙段關節，不要忘了，說明書也是有漏畫的地方，把它先雙段關節拉直，旋轉個180度。放到後邊來備用。翅膀我們現在就可以翹起來了，打橫摆成斜着的姿勢。肚子裡邊的這塊變形也和老玩具不一樣了，先往上旋轉個180度肩膀，然後根部這裡是一個 Z 字的雙段關節，我們把這兒 Z 字搓過來，這個時候把這塊板子放下来，脖子再折上去。根部這裡有一個雙段關節，記得壓好。當然也是為了脖子考慮到可動性嘛，你可以把它拉長，增加活動的範圍，看個人的需求吧。到胸口裡邊，這兒還有一個方的樁子，往前推一下，把前方獅子的嘴巴推到鼓起來，左右2片鬃毛折過來，根部的8棱轴很緊啊。但是這個鬃毛的刻畫就是很幼的那種狀態啊，沒有老版玩具那種炸開的張力感。肩膀這個位置注意看一下，說明書讓你直接扣上來啊，它這個是靠塑料韌性掛這個鈎子，但是呢會損到這個塑料鈎子的邊緣。我們仔細看一下，中間這裡其實是一個凹槽，它用到這一塊豎起來的地方插進去，所以我們要利用到肩膀剛才 Z 字折疊過來的那段關節，從側面這裡
往裡邊滑一下，這個樣子給它滑进去，會更靠譜一些，而且鎖的也很緊了。现在2個肩膀就可以放下来，手臂這裡的變形，橫着90度轉過來，直接一個雙段關節跟側面這裡扣住它。拳頭，這背後還有頭膠啊！哎呀，也是想着能省的地方盡量省。最後我們來裝這個小車，就是原先從正面這裡是個人進去的，胳膊在這兒，腿在這兒。現在呢是團成個車，從後背這裡斜着插進去啊。注意看一下這個角度，它不是這樣插的，斜着這個樣子進去，压到底会有一種扣住的感覺，这个地方就锁好了。然后通过根部这里的双關節搓動一下，拉下來，哎，再往裡扣。下方這裡的蓋子90度拉起來，這裡有2個插扣，把背包固定鎖上。這個書包其實還是挺大的，其實可以看到啊，尺寸上面來說還是挺大的，而且全身的用料給的很厚實，模具的精度、卡扣的一些穩定程度、環環相扣的鎖定感，這些都做的沒有問題。不論是小人的頭還是這個合體的頭，都做的不錯。目前是一個口罩臉，我們也可以整個的把腦門戴口罩掀開，哎，摳下來這一塊，換成這個嘴版的面雕。但樣子來說，其實和老動畫、老玩具也都不太一樣了。這個會是那種很正義的方墩墩的國字臉，老版玩具會顯得更秀氣一些啊，更加的美型化。戴上口罩的樣子還好一些，會更尖銳啊。我個人來說還是更喜歡老版玩具的頭雕。脖子的活動範圍很棒啊，360度，這裡是球形關節，而且還可以把脖子根部這裡拉出一個雙段關節。做更大的低頭和抬頭的幅度，肩膀平舉，变形的需要肩胛這裡就可以舉到90度了，然後順着這段關節還能舉到更高。不過肩胛的造型有一些錯位，翅膀稍微挪開，360度旋轉沒有問題。嘎吱的聲音也是用了賽鋼的料子。二頭肌根部旋轉360度，這裡也是賽鋼的關節。兩段曲臂團起來的幅度非常大，手腕左右旋轉。變形的需要前後有一些活動的範圍，但是只是個造型的動手，手指沒有可動。肩膀做了單獨往前活動的蝴蝶關節，範圍非常廣，所以也可以很輕鬆地擺出雙手握劍。可惜它沒有指頭，因為做了全新的變形結構，所以腰部這裡完全可以解鎖開了，實現了360度旋轉，同時還做了單獨的彎腰關節。腿部這裡前後活動是齒輪關節，支撐穩定性很棒。後踢因為裙甲造型的限制，也只能折到45度。側抬並沒有齒輪，但是軸的支撐力度沒有問題。大腿根部360度旋轉，腿部滿滿當當，沒有太多的頭角孔位。膝蓋位置是兩段關節，上一段帶齒輪，下一段是軸動。所以屈膝的姿勢幅度也非常棒，腳踝整腳的左右接地，拉下來裡邊有擋肉的零件，不會突然間的脫肉。所以這一次 TT 的新版凱撒給我的感覺，它會做得更玩具化一些，也就是俗話說的更適合把玩。造型方面也是捨棄掉了原先張力十足的鬃毛，做得更加的圓潤，這些倒角可能也是害怕傷到小孩子，所以它的產品定位我覺得還是偏低齡一些啊，以至於完全捨棄掉了想還原的這些東西。說白了呀，這一次的凱撒做的其實有點像如今的變形金剛，但不同的是，變形金剛它是一個無設定的東西。當時拍的是一個廣告片，所謂動畫裡邊的一些變形邏輯演示呢，也是做動畫的這些公司自己想象的，很多東西都是憑空長出來的。它不像日本人自己做勇者系列的時候，他會給一個很嚴謹的設定集了、世界觀了，以及該有的一些怎麼去合體的方式，怎麼去變形的結構。所以這也是 TT 這一次推出凱撒的時候讓人們挺詬病的一個地方。對於勇者系列忠實的老玩家來說， TT 社這一回的做法都不能算背刺了，這屬於是背叛，這是該吃的設定都吃的差不多了。但是對於新入坑勇者系列的玩家來說，這一款又是一個非常好玩的玩具。它無論從做工品質以及一些變形結構的處理，還有各種形態增加的基地和大飛機的
玩法上面來說，都是有着不小的进步。所以我想这也是 TT 社在做这个系列时候所考量到的地方，他们想吸纳的是新入坑的粉丝。光是吃这些还原档、原著党的老本的话，我觉得 TT 社还真够呛。这不现在万代也公布要推出超合金魂的凯撒吗？人那个做的那才叫还原，甚至连套娃装进去以后的样子也都还原出来。但有利有弊，超合金魂想要做完美还原，避免不了肯定要有替换的零件，而 TT 社的理念呢，我觉得还是它在变形把玩上入手，所以可以看到它尽量的还是想把这个东西做到一体变形。新系列的凯撒在尺寸上面也明显大了好多，身高基本上跟合体以后的 MPB 这一套都差不多了。所以大家对这一次 TT 社的新凯撒接受度如何呢？別着急，咱們還有新的凱撒龍神，等合體以後大家再來對比看一下吧。